今仔日圣经记载伫篇62篇第8节，甲诗篇147篇第3节。那现着我来读诗篇62篇第8节。恁正百姓着时时倚靠伊，伫伊的面前摒出恁的心。上帝是咱多想的所在。第二位诗篇147篇第3节，伊医好伤心的人，报因的伤。以上上帝话到遮，即是要来正道。今仔日王永义牧师要甲咱正道的题目是：伫情绪阴影中经历上主的医治。伫情绪阴影中经历上主的医治。咱请王师。各位兄弟，大家平安。今仔日用这个主题甲大家分享。因为伫咱过去的一年中间，检测咱会想到足侪值得咱感恩的代志。总是伫咱过去的一年中间，我相信嘛有真侪人经历。伫台湾特别整个世界台湾也好，全世界也好，其实发生足侪代志，互咱心情应该袂真水，就是时不时就是一项代志就发生大家感觉哪会安尼吼？无管是这个世界，还是咱台湾，有足侪咱无法度想象的代志咧发生。总是我相信，无论是伫公共的这个事务，或者是咱个人的事务，咱拢会有情绪起起落落的时。总是伫这个生活中间，这情绪的起起落落，到底是机会，或者是一个苦难？到底是机会还是苦难？情绪的起起落落，对咱来讲是一个祝福，或者是一个折磨。敢有人足意爱讲，规工就紧张哦，就安尼感觉足艰苦足惊足受气。若有个人请举手，我足爱逐工安尼哦，无人爱安尼啊。咱嘛足毋茫讲，一年过安尼会当安尼顺安尼足顺过去偌好。总是我甲各位兄弟讲，代志拢毋是咱所想的遐。有一句讲，毋是啥物人想的遐尔简单啦吼。毋是巧的人，无，就是无遐尔简单吼。毋是照你期待，伊就安尼发生。有足侪代志，毋是咱会当照咱的期待。若是过去的一年，有足侪无法度照咱的期待来发生这个代志，互咱心情无水。安尼，咱的期待新的一年是啥？敢是甲上帝求讲，拢莫有代志发生吗？或者是讲主啊，我要伫过去的一年中间，这情绪的起起落落的中间，我要经历你。足侪人去看医生，医生讲你有啥物需要？我真好。我你来要创啥？各位兄弟，咱来相信主，咱相信伊是医治的主，咱相信伊互咱自由的主。咱来遮，结果问讲你有地无自由？毋知，讲你地有痛苦？毋知。什么代志互咱会当诚实？就是咱的情绪。咱的情绪互咱袂走向。足侪时阵，你甲家己讲没关系，一个人若讲没关系的事，你知吼？伊讲没关系的事是安怎？实际是安怎？有关系，我毋则需要甲你讲没关系啦。迄面佫安尼，袂要紧啦，我甲你讲。你迄个面互我感觉有关系啊？你佫甲我讲没关系？咱会安尼讲的原因，就是咱无法度诚实的原因，是因为这个情绪出来时，你敢了解？我若情绪出来，你佫甲我误会，我甲你讲一大堆代志，你佫互我一大堆的建议。情绪出现，到底要甲咱讲啥？伫情绪背后有故事啦，吼！各位兄弟，每一个人拢有迄个一个时刻出来时，咱无法度了解。
有人轻轻讲即句话，你大大生气；或者是讲你敢若悄悄仔来讲，伊安尼掠讲起来，你会感觉讲？足侪人甲我讲哦，牧师足奇怪，我是该滚笑，伊哪会当真啦？吼啊，我幽默，伊甲我当做啥？我超讲你插伊啦。迄个感受吼，迄个感受哪会差遐济？感觉讲有足侪情绪咧起起落落的时阵，讲一句话，也是一个目色，就互咱惊到要死。互人咱讲一句话，人咧看电视，甲你哼一下，安尼，就去继续看。你就安尼，你是甲我当做空气是无？你来笑甲欢喜哦，可能叫人讲过吼，也是你讲。咱感觉受到拒绝的感觉就走出来，这个情绪是无法度你快乐，伊无要帮你耍，伊就规工伫遐说讲，伊哪会甲我讲即句话，伊哪会甲我讲即句话，人讲即句话已经讲了，已经转去，伊无代志，伊就转去佚佗啊，讲即句话尔，你当规暗安尼一直说，一直受气，受气规暗拢困袂好，人拢无代志。情绪到底在创啥？伊敢是咱的敌人？所以真侪人甲我讲，牧师，我宁可莫有感觉，因为我若有感觉吼，伤敏感吼，你甲我笑者，伊嘛足惊讲你甲我踢笑，讲一句话你甲我消遣，足侪伫教会中间，咱时常会发现一个代志。愈亲的团体，愈亲密的团体，比如讲夫妻，亲人，或者是教会的兄弟姊妹，愈亲，迄个情绪的波动会愈大。因为咱会足期待亲的人应该了解啦，总是情绪出来的时阵，愈亲的人愈有可能误解咱。比如讲。你咧照顾囡仔，囡仔有情绪，你毋知影伊是枵，还是尿珠啊弹起来啥，你拢毋知，你着用你的情绪，甲伊大声甲伊喊的时，伊会感觉讲，伊虽然还佫毋捌代志，但是伊会惊叫。恁毋知有即个情形，就是你有情绪，带一个情绪去找爸爸，还是找妈妈，你敢若足期待伊了解你的情绪，你的委屈，甲你笑笑，安尼你就好啊。但是一个情绪出来是，若拄好是大人无法度了解你，也是伊嘛足烦的时，你的情绪就是变做伊针对你，甲你大声，或者是甲你处罚的一个原因啦。所以情绪，互足侪人足痛苦的所在，就是上帝创造咱有情绪，到底是为着甚物啦？所以真侪，互咱感觉足，咱即马到一个程度。活到一个年岁吼，你会知影讲吼，足侪时阵看到一项代志，互你足受气的时，往往甲这个人无关系啦。特别是夫妻吼，对方讲一句话，互你足袂爽快，通常拢甲伊无关系啦，甲啥有关系？你知无？甲你的经验有关系啦。情绪就是一个足奇妙的代志，就是伊甲你藏伫你内底，你自细汉你若是去用无公平对待的人吼。大汉若看到无公平的代志，你一定挡袂牢，因为伊会不断甲你过去的迄个痛苦，一直甲你压出来。你细汉上气就是无公平，结果你搁一直做无公平的代志的时候，迄甲你无关系，你嘛会跳出来哦。有迄个仗义执言的人无，你看到别人无公平，就要甲纠正。你这样不公平，关你什么事？有事啦，有代志啦。因为我看到无公平，伫我的眼前咧走的时，我内面迄个无公平嘛一直咧走啊。所以情绪其实会足奇妙，就是你看到代志、听到代志，毋是你想的讲即个人，总是各位兄弟，情绪来的时阵，咱拢想讲是对方。即个人讲话，互我足袂爽快。我讲，真侪兄弟姊妹找牧师的原因吼。毋是要得到医治呢，是要做公亲，你听有无？来甲牧师斗吼，拢毋是要得到医治，拢要做公亲的意思是啥？
你甲我讲伊安尼对无？阮太太安尼敢袂使？阮翁安尼敢好？我讲我歹势，我无做公亲，因为我是牧者，我要引带你去看到你的痛苦对倒位来。因为一个情绪毋是眼前的代志，是眼前的代志，互你听甲袂讲的。因为眼前的代志，一句话就会互你听甲袂讲的，表示你迄个所在足受伤。这个所在，你毋敢看，无想要看，无想要听的经验，就是心理学家咧讲的阴影。说使你细汉向因为散车向笑，我甲各位兄弟讲，迄个互笑的囡仔，伊绝对会立志要有一天趁大钱来笑别人。啊，迄个去互笑的见笑的囡仔，你袂互伊走出来。你甲缀掉的，迄就是叫做阴影。人活咧足，咱拢毋茫，逐个人看到的我是足水，是足有光彩。但是你愈惊人看到的所在，愈受伤的所在，愈见笑的所在，你得甲缀掉的，迄就叫做阴影。所以足侪人活了足快乐，足快乐，但是伊的阴影拢一直缀伫内底时候，就等有一天吼。有人去打着你的痛处的时，迄个阴影的时，你就袂放伊煞，你袂放伊煞。各位兄弟，这个阴影对咱来讲，主要甲咱提醒一项代志，就是其当咱的情绪起来的时候，其实是互咱一个提醒，伫你的心内有一个所在，犹原需要得到医治啦。啊，这对咱的了解来讲，我以前一直感觉讲，心情若无好吼，尽量吼想办法互伊好。哦，啊，你即马就感觉足受气的时，你就紧走去别位吼化的，安尼你就较袂遐受气。但是这个，就哪像讲我头壳疼，紧去找一粒药啊吼，有哪天去食者，互我莫疼就好啊。但是伊内面的根源伫倒位吼，迄我歹插。我即马食一个药啊，互我莫疼就好啊。所以足侪人的信仰就是咧食迄个止疼药啊。哦，我即马足气即个兄弟讲迄个话，我气到要死，我就紧祈祷主啊！我足讨厌即个兄弟吼，互我吼有迄个怜悯的心，原谅伊，吼原谅伊啊！我继续好过安尼，啊原谅了吼，后回搁拄着即种人吼，你嘛搁受气，因为。真正的根源，就甲即个兄弟无关系啊，是甲你的受伤有关系。所以情绪来的时阵，对我来讲是一个稳定的时刻。咱浪费偌济，上帝稳定，你知无？伊咧甲你提醒讲，亲爱的，我所疼的囝，你即个所在也阁足疼的，你要得到医治无？各位兄弟，咱捌遐诚实过。咱咧无爽快时，是怪别人较紧，还是承认我受苦、受伤足久较紧？哪一个较紧？怪对方较紧，还是承认我受伤较紧？怪别人较紧啦，大家拢足清楚啦。啊，若有夫妻伫遮，你就知影讲互相怪足久啊。人咧讲啊，什物顶世人啊，若有讲毋是甲顶世人无关系，上帝创造，互咱会知影讲吼。上亲的人才达会着你上疼的所在，啊上疼的所在达着吼，怪伊较紧，要得到医治，足困难。有足侪夫妻已经行袂落去，要找我的时，我甲因讲一句话，我讲我毋是要苦劝恁会当分袂当分，我要苦劝恁一项代志，恁愿意伫即个冲突的中间。得到主的怜悯甲医治无？恁愿意无？大家若茫愿意，当因开始愿意的时，稳定就入到伫因的中间。因为当因若一直掠调对方讲，你互我袂爽快，你互我袂爽快，一世人怪伊吼，伊甲你道歉100遍、10000遍嘛无效，因为受伤甲伊一点仔关系都无。各位兄弟，咱成人进前吼，咱大汉进前所受的苦吼，咱拢家己吞忍落来。然后，咱伫大汉了，咧超找为咱负责的人。所以有当时吼，伫教会中间的冲突，你嘛知，迄有的人若受气起来吼，
你会感觉足无合理，但是伊就安尼认为，迄足困难的，人甲人的冲突，若无愿意承认咱是受苦的人、受伤的人，咱就是一直怪别人。伫诗篇139篇，其实规篇咧讲着主啊，求你监察我的心思意念。其实大卫伊的祈祷，伊求主监察伊的心思意念，因为为什么？为什么爱主来监察？因为往往人上需要了解，却上无了解就是家己。咱上需要了解咱家己，咱才会亲近主、亲近咱家己，才袂矛盾嘛。家己才袂矛盾。所以人出世到伫见主的面，上需要了解是你家己，因为无人会陪你到最后。但是咱上无了解，就是家己。我安尼讲是包括我咧讲我家己，因为我今日讲出即句话，就是因为久长以来嘛是咧行帮助人的路，但是咧帮助别人，其实我嘛需要足诚实面对我家己。因为别人的行为嘛会互我袂爽快的时阵，但是若袂爽快的时阵，其实我以前拢会想讲要甲伊纠正。尾后我发现讲，伊的性命是安尼，是安怎会安尼，迄是伊的代志。但是我的袂爽快是我的代志。哇！即款的愿意，互我得到足大的医治啦。因为遐个我看袂惯的人，其实是咧吞达我过去。我举一个咧，你若是一个将来细汉无爱互爸母烦恼的人，你会要求家己安怎做甲迄边去，然后痛苦的缀条，袂互爸母知影，因为会互烦恼嘛。即种人足大心，佫足捌代志，足会家己会坚持，袂爱互人烦恼。即种人大汉的时，若看到一个吼，逐项代志拢互烦恼，拢安尼凊彩做，伊要做就做，伊会看袂落去。因为大概若看到伊。你就感觉哪有即种世间，哪有即种人，世间哪有即种人？因为你对家己无好，伊哪会当对家己遐好？总是咱有想过讲，当咱要求咱家己到进步的时，咱其实是伤害家己足深啦。毋是因为咱歹，是因为咱善良。咱善良想要互人好，所以咱对咱家己。欺负咱家己，要求咱家己，鞭挞咱家己，受伤累累，毋知要甲谁讨。你尾仔甲谁讨，你知无？就是甲你的另外一半讨。因为即种要求家己足严的人，上欣赏的就是自由自在的人。自由自在吼，互你甲伊亲近了的时候，正做夫妻的时候，迄就毋是自由自在啊，迄就互你感觉讲，你拢事不关己，事不关己。就开始怪伊，本来足欣赏的哦，尾也足气的。受伤，若无得到医治，咱想讲找到对的人，咱就幸福，迄是天方夜谭。若无得到医治，疼无法度对上帝来。若靠人，无可能。所以人上需要了解家己，却无了解家己。咱有足侪表面的情绪，咱了解咱受气是因为别人的态度无好啦。咱更较深的根源其实是，咱有可能咱的内底就自细汉咱欠的，咱有足侪欠缺伤害，咱毋敢去求助人民，咱却来怪别人。所以咱心内走出来这情绪，其实是一个足好的机会啦。代表这种感讲。主啊，求你监察我，这是一个信心的选择。我真勇敢，甲我的一命拍开互上帝看，因为伊毋是定罪我的主，伊是医治我的病。各位兄弟，你的一命伫倒位，你可能毋知影，只有当你的情绪来时，你才知影。你有可能对人拢足客气、足温柔，但是当你的情绪夹起来时，你就知影迄个所在你无得到医治。你无得到医治，你毋敢拍开的时，
伊就永远，你所相信的上帝，永远是你足惊，甲你审判迄个主定罪的主，毋是，咱的主是医治我的病，这是耶稣心中我所看到。无论我黑暗的所在，无论我见笑的代志，无论我痛苦的过去，伊无要定咱的罪，伊要医治咱。诚实面对，情绪是互咱透过情绪，其实我咧看是迄个医治的门，就是你诚实面对你的情绪。基督徒时常有一个误解，就是讲，有信心的人哪会当受气？哦，毋知时常爱喜乐，无应该受气，无应该忧伤。啊，你信主遐久，你哪会搁拢负面的情绪一大堆？我甲各位兄弟讲，负面情绪一大堆，就是因为一大堆的负面情绪无人了解你。若有人了解，出来一个就得到一个医治啦。各位兄弟，我袂惊人咧讲伊负面的情绪，是因为你出来就拄好尔嘛。主就是要等待你诚实的事，啊，你情绪无好的时，毋就是上诚实的事。啊，无你特别拢甲我讲没事，啊没事，你是需要主哦，还好，可以过得去。啊，耶稣讲啊，无谢谢再联络。我当想讲，咱的信用若是安尼时吼，咱就是咧塑造啥呢？足够演戏的基督徒，足够演戏，无诚实。但是圣经内面咧，甲咱讲有足侪情绪咧发生，毋免惊啦，因为你甲主拍开你的情绪的门的时，医治才会入来。我搁讲一遍，足侪情绪，有足侪基督徒一直负面，就是因为伊出来拢无人带伊到主的面前，干那一直安慰伊，一直鼓励伊，莫安尼有，你莫有即个负面，你莫，伊就听到要死，你搁叫伊莫。啊，若有医生咧，医生哪会惊你挂疼？啊，对疼你甲我讲，我就甲你医啊。所以耶稣毋免，伊袂惊咱讲出咱的阴影，所以咱会当到主的面前，拍开咱的心，诚实甲伊讲，主啊，我足疼。圣经内面真足侪情绪的用词吼，比如说亚利米，伊的天头，哦嘛足感动的吼。我前回在搭一边有讲到，亚利米。伊咧讲，伊为着百姓迄天口吼，到一个程度，伊讲哦，原我的头壳是水，啊，我的目睭是即个目屎的源头，我会当为着我的百姓日暝来天口，因为足毋甘伊的百姓，才会百姓受苦。互我想到耶稣要入耶路撒冷城的时，看到迄百姓那像无样的牧者，伊为着因天口。其实情绪伫圣经内面无，毋是歹的。耶稣伊嘛伫十字架顶，伊嘛是有孤单的时阵。诗篇的中间邀请咱伫伊面前，甲伊拍开咱的心，啊摒空，甲咱的情绪当来讲，因为伊是咱的避难所。诚实的情绪表达，毋是信心的欠缺，是医治的开始。当咱甲情绪跌落来时，咱就真侪阴影，影响咱的关系，影响咱的决定，影响咱的生命，甚至伫亲密关系中间，足大的影响就是跌掉的，然后跌袂掉的时就受气。但是当咱的情绪真实带到主的面前的时，伊就会当光照咱，引带咱，互咱看到背后的根源。对阴影到稳定，咱要安怎得到经历这个医治呢？吼，我家己啊，吼，我家己的经历，吼，我感觉足重要3个步调，吼，3个步骤。头一个，你一定要承认啦，毋通搁假，毋通搁假做无代志，爱承认甲觉察，毋通讲情绪来就讲莫受气，爱忍，吼。啊，有足侪人甲我讲，啊，疼是爱很久忍耐。啊，所以我已经忍耐很久了。我甲各位兄弟讲，恒久忍耐是因为疼的结果。因为你经历足多疼了，你才有法度忍耐嘛。但是疼是啥物？了解。
所以你若知影讲你先啊受气，你承认你是咧受气，莫去甲跌落去，甲主祈祷讲主啊，我即个时阵足受气，求你帮助我看清楚，即个情绪是对来的。哦，咱足紧的就讲是因为伊，哦，这足紧的。但是若安静伫主的面前讲，我伫这项代志我足受气，我想要知影迄个根源伫倒位。你若相信主是你的救主，伊会讲救你。哦，足侪，这足侪，我有足侪陪伴的经历，包括我家己。当你若安尼生气的时阵，你无紧要怪对方的时，讲救就入来。因为你想要知影对来，伊就会讲情。你会去看到足侪，互你受气的过去，无人了解，无人了解。第二就是将受伤的家己带到十字架前，耶稣伊陪咱的罪，陪咱的重担，陪咱的痛。所以咱甲主讲，咱自细汉。受到别人也是家己的这个羞辱吼，就是有足侪人吼，见笑是别人甲你笑，有一种是安尼，但是有足较侪时阵是你笑你家己。比如讲，你看别人有你无的时，人无甲你笑哦，你嘛会笑家己，见笑。所以，这个见笑无拄是对别人来，有当也是对咱家己来比较来。所以，无管是别人互你的见笑，还是家己互家己的见笑，拢会当得到医治。我无够好，我若有够我善车人无爱我，无人要甲我做朋友，无人会听我一定要完美，别人才会接纳我。这种过去的痛，你爱甲主讲。你若了解讲，原来你看到迄个根源这么深，你拢毋捌为着家己祈祷，你真正爱好好为家己祈祷。第三，安静听候主的意志。伫祈祷中间，甲你所看见的交伫主的面前，甲主讲，求你医治我受伤的我。我要甲你相拄，伫迄个上痛的所在，要甲你相拄。咱毋通去指挥主讲，你着爱安尼做，安尼做，安尼，咱听候。这是我这三个步骤吼，是我咧陪伴受伤的人一个真简单的步骤，就是对耶稣的，我对耶稣看到的这个经验，就是伊拢足直接的，嘛无啥物要求。伊真正敢若知影，伊敢若有一个心，就是讲你愿意无，毋是你有资格无。各位兄弟，你若愿意，你随时拢会当得到。因为你若情绪来时，就是一个得救的机会、医治的机会。每一摆会无爽快、惊吓、受气，就一摆医治的机会。我毋知我过去细汉的时、少年的时阵，失去足侪机会。我拢认为解决问题就好，解决问题就好，问题解决就好，问题解决就好。总是发现讲，问题解决，新的会阁来啊！生命若无得到医治吼，你解决问题有啥物路用？有一个见证吼，其实足多人吼，这有一个兄弟，我辅导过，伊吼，伊咧甲我讲，迄主管吼，一句话甲伊批评吼，伊足受气，但是吼，伊拢毋敢对主管发作啊，就忍会转去了，就规暝困袂去。我就讲，你祈祷重点毋是迄个主管，你爱祈祷的是，谁啊主管讲一句话，你会听甲安尼。你咧听啥？我就讲，你祈祷，你甲主祈祷讲，我想要知影，我想要了解我家己。伊祈祷落去的时候，圣神互伊看到啥？迄足侪画面拢走出来。细汉的时，伊做啥老爸就甲伊嫌，就甲伊考99，伊甲伊讲，你1分走几倒？考100分讲，你是安怎？迄个你想讲你100分，你着稳当当吗？你随时拢有可能落落来。毋好骄傲，所以这个囡仔吼，伊看到足侪否定的画面，一直走出来，一直走出来，一直走出来。哇！这兄弟吼，无祈祷无煞，祈祷一下吼，才看到一大堆啦，开始哭。我甲这位兄弟讲，你拢想讲，你的主管讲一句话，你会听甲安尼？
你无代志吗？你真正无代志，你看到未？伊讲伊看到，艰苦，因为伊袂当对伊的老爸受气，所以伊会当对伊的主管受气。安尼各位兄弟，你了解讲，足侪时阵，咱有足好的机会会当求助怜悯，却用伫怪别人顶头。当然祈祷了求助怜悯，我为伊祈祷，嘛无讲啥，我敢若讲主啊，伊伫遮尔侪的经验中间，无人了解伊，伊上信任的人，否定伊。等于伫迄祈祷的中间，经历主亲自对伊的安慰，毋是我无法度安慰伊。尾仔伊伫小组内面，伊嘛勇敢分享，分享了，大家搁为伊祈祷。所以以后伊虽然拄着批评的时，还佫会袂爽快，总是伊会当安静落来，无佫去互迄个情绪一直甲伊困住，无伫迄个情绪中间。所以兄弟姊妹，上帝愿意咱伫咱的应命内面动工，伊无去嫌咱。今仔咱看圣经讲，伤心的人，伊要医治咱，要甲咱的伤来医治。所以伫咱的应命内底，伊要做工。伊无去嫌咱，要用无条件的疼来医治咱，带领咱进入真正的自由。这是一个邀请啦，因为咱毋知影，我毋知影各位兄弟伫过去的一年，你有偌侪无爽快的情绪，惊的、受气的、怪别人的情绪发生。我毋知，我毋是你，但是我有。我嘛求助怜悯，每一摆我若想着，迄就是稳定的时刻。所以伫年尾，咱要迎接新的一年，我相信毋是干那讲咧求讲拢无代志发生，是要求一项代志，就是无管什么代志发生，我的情绪来时，就是拄着主足好的机会。灵修毋是无代志咧发生代志，毋是规工坐伫遐讲主啊，我过去，我无期待逐个人规工伫咧想我过去有啥物痛苦，毋免，因为情绪会来找你啊。所以毋通规工就伫遐咧祈祷讲主啊，我过去细汉有啥物受苦，拢我讲迄款的迄款课程叫做成长团体咱毋通摕迄规工就摕一支迄个铲子规工伫咧挖家己，毋通基督徒毋免，因为圣神的动工会伫咱适当的时阵，伊会转来找咱。就是你情绪来时，就是灵修足好的机会。你毋通规工伫咧问讲主啊，我过去有啥物受伤会当平凡过日子，总是每一工拢是甲主相拄足好的机会。当你情绪来找你的时，就是你的受伤的所在，会当得到医治的时。咱会当透过圣经咧讲，主伊甲代表讲，主你引带我行永生的道路，永远的永生的道路。这条道路是对情绪的阴影会当行到稳定的光明的路。新的一年，我足希望各位兄弟会当嘛行这条路，毋免惊你的情绪来找你，因为情绪来找你，就是拄着主足好的机会。咱参加来做一个祈祷主啊，阮无搁再惊，阮的情绪，阮相信，透过情绪会当拍开阮的心，互你的光来照阮的阴影。医治阮过去的受伤，你会当引带阮行永生的道路。所以，阮伫你面前咧期待，伫过去的一年，虽然有起起落落，总是阮有可能无把握这个机会来见到主你，甲你相拄。总是阮愿意伫新的一年，无管什么代志发生，无管阮的心情、阮的情绪有什么波动。拢会当伫即个经历，伫即个过程中间经历你无条件的疼，来医治阮、了解阮。阮伫你面前献上阮的恳求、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